大家好，欢迎来到天涯神贴。在这片广阔的网络世界中，总有一些贴文以其独特的视角和深刻的洞见，成为了无数网友心中的经典。天涯神贴带您一同探索这些隽永的文字，感受智慧的闪耀与思维的碰撞。我们的频道致力于搜罗和解读网络中最具影响力和讨论度的神贴，从幽默风趣的调侃到发人深省的故事，每一篇神贴都在传递着不同的情感和思想。我们希望透过这些内容，让您在繁忙的生活中找到一份轻松与启蒙。今天与您分享的神贴内容是：在这个世界上，强者在秘密的修炼室中练就绝世武功，而底层人则在无情的竞争中被猎杀。凡是让你感到极致快感的东西，最终都会带来痛苦，而凡是让你感到痛苦的事物，最终也会让你功成名就。真正看透世界的人，都是在苦难中修行。那些能够让你在当下感到痛苦的事情，比如晨练、运动、阅读、健身和瑜伽等，都是你进步的催化剂。然而，这些需要一个人拥有强大的自律、上进心和克制力。正如良药苦口，忠言逆耳，先苦后甜是人生的不变法则。你在训练时感到疲惫，在早起时感到痛苦，在努力时感到煎熬，听真话时感到不舒服，但这些让你痛苦的事物，恰恰能让你超凡脱俗。知乎上有个热门问题：什么能力很重要，但大多数人又不具备？很多回答中都提到了一个词：自律。古希腊哲学家柏拉图曾说过，自律是一种秩序，是对快乐与欲望的控制。在我看来，自律不过是被生活逼到绝境的一种自虐式反击。赚钱的自律是被生活逼到绝境，减肥的自律是被体重逼到绝境，运动的自律是被疾病逼到绝境，竞争中的自律是被竞争逼到绝境。而你过得太舒服了，这些舒服只是眼前的假象。疫情期间，一个段子很火，休了1个月长假后，复工第一天，坐在电脑前的我想不起开机密码，全然忘了自己是做什么工作的。起初我觉得有趣，但后来发现确实舒服可以快速毁掉一个人。前些天，一个粉丝发消息给我，讲述了他的焦虑和忐忑。公司复工后，他的工作状态很差，频频出错，受到老板的指责。原来疫情期间，他天天通宵玩游戏，白天睡觉，作息严重不规律，导致工作状态难以恢复。他幡然醒悟，贪图享乐，最终需要更大的代价来偿还。他的反思让我深思。另一个朋友放假初期刷新闻、追剧、打游戏，后来意识到不能再颓废，于是开始读书、写字，学习新技能。他说，剧永远追不完，游戏总有新版本，但浪费的时间，未来会狠狠惩罚你。一个长假改变了很多人，天天待在家里确实毁人回己，腐蚀灵魂的往往是吃喝玩乐。多数人有西天取经的心，但最终把身体留在高老庄。多数人的常态是间歇性踌躇满志，持续性混吃等死，既无法忍受当前状态，又没有能力改变。你想要的改变，如果不从现在开始，就永远不会开始。作家斯蒂芬·盖斯曾讲过他的经历，他最初计划做30分钟俯卧撑，无法完成，于是改成做一个俯卧撑，轻松完成。心理负担减轻后，他每次不止做一个俯卧撑，久而久之，习惯养成了。很多事情都是如此，先做3分钟，再看能否做到。如果做不到，生活给你的重击还不够多，还不够痛。那些高手能提前预见未来的痛苦，所以当下赶紧行动，而多数人只能看到眼前。他们用思维看世界，而不是仅用眼睛看当下。我所了解的成功人士，每天都活在自虐的工作状态中，但因此对未来充满自信。有一种痛苦是对未来的迷茫，这种自虐最终会变成自律，成为骨子里的自信，带来自由。2020年，
疫情影响严重的一年，我们自虐式的拍了近1000个短视频，直播近100场，每月一场线下300人的课程，粉丝数突破1500万，付费会员近2万。很多同行说我们厉害，在市场低迷、教育行业倒闭率高的情况下，实现了数十倍的增长。我想说，我们没石磨厉害，只是与每个字死磕而已。要么你自己主动对自己狠一点，要么等着生活对你狠一点。相比之下，我更愿意忍受自己对自己的狠，因为生活的狠会更疼。海明威有句名言，优于别人并不高贵，真正的高贵是优于过去的自己，你对自己越狠，生活会对你越好。好了，今天的话题就聊到这里。如果喜欢我们的频道，请您加订阅并按赞、评论、转发。天涯神贴，让我们一起在文字的海洋中探索那些不容错过的精彩时刻。愿这些网络中的瑰宝成为您生活中的一盏明灯，照亮前进的道路。